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包包开箱，对，然后这个是我刚才买的，然后就直接回来跟大家分享它的开箱。这个的话，其实就算今年的生日礼物，因为我生日是12月18号，就快到了。然后老公是送了我一架手机，然后妈妈就送我这个包包。今天正好就是兼职面试成功，所以还挺开心的。然后就是还有买房子的事情也定下来了，所以今年还算挺顺的，很开心，感谢主。那我们现在就马上来开箱吧。首先就是这个纸袋 paper bag， 然后它有那个打那个 ribbon 在这里，我把它拆开。然后因为现在是12月嘛，所以就是圣诞节，它的那个包装都是这样子的。哎，我有没有拿反了？拿反了，就都是这个样子的。星星可以看到吗？对，好可爱。然后纸袋里还有就是这个 receipt 收据。买这个其实还挺好玩，就是我刚才不是走进去嘛，然后店里我就只看到这个嘛，所以我就问他我可不可以试试看，然后他就说可以。那个 sales 人非常非常好玩，然后后来我确定要的时候，其实我很快决定，大概5分钟吧，我就说好吧，那我就要了。他就说去帮我看有没有新的。没有，全新加坡就这么一个。然后呢，那个 sales 因为新加坡人讲话都是用一粒一粒的嘛，所以他就说全新加坡就这么一粒。然后他还讲什么1001粒，我不懂他从哪里学的这种笑话，反正就人特别好玩。这个就是他的dust bag 那个防尘袋，然后就是这个酒神 mini。然后我买的是这个皮的，是这个皮，是什么皮我也不知道，就是皮的我本来其实想要丝绒款，然后没有，我就问那个 sales， 他说好像从来没看到过丝绒的，因为我是在 Ion 买的，我不知道别的家有没有丝绒的，但是他们就是 Ion 的话只有这一个。然后这一款是这样子的，有那个钻钻在上面。然后这个价格是1140新币，对。然后我不能退税嘛，我打开给大家看里面。打开，这里没东西，对，这里就只是一个折的。然后里面就是这样，是一个很小的包，不大。我觉得这种包还挺适合我现在，因为我就东西其实带的不太多。然后这个是它的链，对，就这种银的吧。然后里面的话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，就是小勾勾，可以勾钥匙还有勾包的。因为它这个包其实很多就是用法，穿戴法。然后像我就是比较矮嘛，如果我只是这样背，对吧？它会到我的，大家都看不到我了，就会到我的屁股这吧，非常长，所以我不会这样背，我会就是像那个 Chanel 那个 Wall on Chain 折一下。如果大家高的话，就不用像我这样子了。OK， 我会这样背，这样子，就是我的身高这样子。然后还有就是腰部的背法，就是可以绑在就是腰这边当腰链。包包里我会放的是有这个手机，然后这个手机壳是在那个日本 Disney Store 买的，超可爱的。然后跟大家分享这个壁纸，它是这样子的，会有小熊耳朵的，然后里面有好多个脑袋，可以看到吗？所以就是如果你也买了 iPhone X， 就觉得这个小刘海有点丑的话，就可以买看这个 app。如果是 Plus 是装不进去的。这个加的壳其实有点胖，但是还是能放进去。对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会放这个进去，这是我在日本买的那个pouch， 对，是这个皮卡丘的伊比。然后里面这个是纸巾，就这个地方是纸巾。
我放的是这个 Nepia 的，可爱吧？这个纸巾。那在这里我放的是这个卡钱，然后还有钥匙，对，就这样放着，不会搁到那个包包，然后把它放在后面一层就好了。这样子的话，这个小包就是装的是正好的。以后我应该会出一个穿搭吧，就是配这个包啦。对，那今天这个简单的开箱就到这啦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这支视频不要忘记订我频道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